咕噜咕噜咕噜，这只能召唤一个守卫吗？手雷，好吧，似乎好像只能召唤一个守卫。两周前，哦，有一个小偷好像偷走了什么东西似的，这是小偷吗？我这干嘛鬼鬼祟祟的？哟呵，偷到了。嗯，好坏，好坏，好坏的。然后呢？哎呦呦，这谁？这看起来像是大魔王的感觉。哟，这是什么 ？PY 交易吗？哦，这电视遥控器呀、啊！原来如此，牛逼！哦，出来了一头龙。好大的一头龙！哦，哇，这个是龙骑士吧？哦，哎呦我去！我这个权杖有点屌啊，兄弟！这个召唤人的很稳。稳健的一批，但是我们好像打不过他。但是最大的问题好像是我们有点打不过他。里面这个什么刀，扭曲的小刀加40点 base 伤害。这什么药水？拿手药水。看看啊。权杖好像没有这个斧头好使，我们用斧头吧，这斧头很强，强力的斧头。好，表荒，哎，丢手绢，啊、哦，我现在知道这个游戏怎么玩了。这个游戏是你这个拿好权杖，然后召唤一下，哎，反正它是永久的。不要慌，然后召唤完之后，反正无限召唤就完事了。哎，反正你只要知道这个无限召唤就完事了，他会忠实的跟着你，跟一辈子。哎，不要慌，现在呢，你有守卫，魔力不足。哎，这国王的东西还是好东西啊，讲道理，非常稳健，讲道理非常稳健。嗯，走，看看卖东西有什么好卖的。这应该是没有什么时间限制，这我要是踩上去，你把我弄死，这是真的过分了。500块钱放粘性炸弹，捡起来，捡起道具，在敌人处爆炸，这没有什么卵用吧，我感觉。恶作剧大师放粘性炸弹，啊，行，反正一会儿回来买吧，问题不大。哎呦啊，这边好像这个东西有点意思啊。这个东西，搓搓搓。我操！你叫我怎么玩嘛？我这个都是最……哎呀，别！啊，好，回来了，我吓我一大跳。来，咱们就接着走吧。这是什么？900块钱，铸造器，魔力壶，保存未消耗的、未耗尽的体力、魔力，这个好东西。裁决之刃，这是什么？摧毁木桶后。填充所有的怒气，桶中小熊220，好贵呀、啊！好，走，救命！你要我怎么救你？这兄弟，我也很想救你，但是事实告诉我，这救不了啊！等会儿，不对劲，这么多炸弹。咚咚咚，嘣！好，再来一下，嘣！好，
天花板塌陷后，哎呦，打开这个宝箱，你可以把它全部拿走啊。盗贼啊，现在我们可以用盗贼的是吧？哇，牛逼！啊，走，哎，我们这边反正有小弟，哎，各种牛逼。哎，走。哇，现在我混得很牛逼啊，有小弟了。提升剑术范围，别了，不需要提升剑术范围。来个炸弹，嘣！哎，对不住，兄弟，我真不是故意的。我的！不好意思啊，有钱真的可以为所欲为。不住，有钱真的可以为所欲为啊！哈哈哈哈！好，我们还有哪里没去过的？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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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咕噜。好，走吧。我们现在小弟那么多，哎哎哎！我搓，哎，看到没？三下五除二，我就给他弄死了。给力的鸭皮，兄弟。粉丝药剂，野蛮人的好朋友，走你好，走吧。那现在基本上没有什么问题了，问题不大，走。哇，这个国王的权杖很好用啊！啊，要不是这个国王，对吧？我推了他一下，我还不知道他手上有这么强的一个东西。果然，国王的东西就是好东西，我喜欢。哎，好，那么打 boss， 哇、哦，这个 boss。哎，哎呦呦，吓死了！哎呦喂，这个盗贼王！哎呦，疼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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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好 ，nice， 再见。任何怪物都抵不过我这一刀。看见藏在石头内的道具，升级一下咱们的这把武器，无敌了，好吧，兄弟。嗯，看看啊，什么好东西？没拿到什么好东西、啊。嗯，好，加个血，在敌人那试试。好，咱们现在可以下去了。这边也没看到什么好东西，管它了。我，然后我两个饮料，好，再次拿上我们的这个国王权杖。哎，召唤，果然，牛逼的人就是要有兄弟同行。哦，这是什么？黑衣骑士嘛，一周之前，哇、哦，给了他一个法杖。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啊 ，PY 又交易了，进藏者，当，鉴定药水，走，先看这是什么东西，好，有兄弟在一起就是稳健，就是牛逼，冻结对方。三只古剑，这是什么？这棺材能敲开吗？敲不开。事实告诉我，好像敲不开的样子。换到我们的权杖，咣！牛逼！走。任何怪物都抵不过我飞斧头的一击。卡顿亚皮，额外的炸弹。哦，这边给他个炸弹，嘣！哎呦，不能怪我啊！什么大宝剑，闪电攻击，蒸馏器，